脚下的大地，望一望我们头上的天空。生活在大自然的怀抱里，你想过怎样去感谢它吗？你又想过怎样去热爱它吗？日复一日，年复一年，大自然孕育着我们人类的精神，大自然也捍卫着我们人类的生存。日出日落，皓月繁星，雨露滋润，万物生长，风儿永远和煦地吹着，草儿永远茂盛地长着。其实我们一直在无穷无尽地向大自然索取，而它一直在为我们倾其所有的奉献和付出。其实大自然已经很宽容我们了，大自然并不需要我们，而是我们需要大自然才能永久地生存下去。我们居住的地球原来很美很美，江山多娇，湖泊奇异，到处都是肥沃的土地。大自然默默无言地用自己的绚丽色彩装点着一年四季的春夏秋冬。而我们人类中有那么一部分人，他们背起了猎枪，扛起了电锯，走向了大自然的禁区。刹那间，一片片的森林被伐倒，夷为平地，美丽的白天鹅应声倒在血泊里。贪婪的人们用他们那双肮脏的手，将大自然摧残得面目全非。我们应该扪心自问，在大自然面前，我们怎样去忏悔和反思，才能弥补对大自然犯下的滔天罪行，才能安慰大自然那颗受伤流泪的心？相信大家都看过纪录片《动物世界》吧？那优美的画面、迷人的风景、感人的故事，告诉我们，自然界不能没有动物。那些天真可爱的动物们，本来理所应当成为大自然的宠物，本来美其名曰为世界自然保护遗产，但是却遭到一些不法分子的无情杀戮。更令人惭愧不安的是，捕杀野生动物、食用野生动物的悲剧，却在世界不停地上演着。通过新闻，我们仿佛看见，在违法者的枪声中，动物们用无辜的眼神，最后看了一眼属于他们的世界。翻阅报道，我们仿佛听见动物们在挣脱猎人追捕的奋力奔跑中，从内心爆发出来一声声的愤怒呐喊。天地之间，神圣庄严，自然规律，亘古不变。春天，让我们迎接百花的微笑；夏天，让我们感受生命的热烈；秋天，
让我们拥抱美丽的风景；冬天，让我们书写雪花的诗篇。然而，人类一旦对大自然失去了敬畏之心，我们的四季就会变成灾难。在人类烧毁的热带雨林里，二氧化碳在那片湿地到处弥漫；在人类滥用能源、拦截江河后，海平面上升，冰山融化，气温骤变。幼稚的人类无视环保，已经引起自然界生态失衡的恶性循环。自然科学告诉我们，人类只有和大自然和谐相处，才能其乐融融，生活平静。我是无色的水，晶莹剔透，表里如一。湖泊是我的身影，江河是我的发丝，海洋是我的家园，雨雪是我的四肢。我是纯洁的水，回环深静，端庄秀丽。悠游在大地的怀里，我用我的清白洗净这世间的污秽。但自私的人类呀，总不珍惜地将我玷污，随性又不在意，不仅愚昧地糟蹋了大地，也脏污了本应该取之不尽、用之不竭的我。今天，我已筋疲力竭，所剩无几。要再恢复起初的浩浩汤汤，可能需要10000年的沉淀。但我深爱的人儿啊，你们还能再等10000年吗？我是地球的锦绣外衣，我是人类文明的发祥之地，我是万物生长的母亲，我是高楼大厦的奠基。我为人们带来丰收的喜讯，可是人类却玷污了我的名誉。你们在我的周围过度开发，给我带来无限的创伤和危机。我是一片沉默的土地，我无声地遭受人类的野蛮行径。你们让我丧失安身之家、立足之地，你们让我体无完肤、孤苦伶仃。我是一片愤怒的土地，我谴责人类的贪婪之心。你们在我身上拼命的剥削，你们让我东躲西藏，朝不保夕。在人类的强大蹂躏下，我已经慢慢变成一片荒芜。当时间的时针让我摆动到再也没有力量复苏的时候，人类也就再也没有丰衣足食的岁月和明天的希冀。人们常用我来比喻幸福。人们常说幸福像花儿一样开放，可不是吗？我就是人类生活中的快乐元素，我就是情侣们互相爱慕的见面礼，
我就是病床前慰问患者的一颗心，我就是一切农作物的花蕊。如果没有我的含苞怒放，就没有你们歌中风吹麦浪的景象，就没有你们饭桌上舌尖上的品尝。我的真情表达在每一朵花中，我的芬芳散落在每一片花瓣里，我的魅力弥漫在每一个家庭的每一天中。但是我很不幸，因为人类的无知与践踏，让我失去了美丽的色彩和诱人的芬芳，所以我只能睡了。庚子年疫情的血腥风雨，浇醒了我们人类的意识。这场突如其来的世界性灾难，正是大自然对人类的严厉警告。天空是大自然的，土地是大自然的，河流是大自然的，森林也是大自然的。大自然病了，它在低声呻吟，但它没有嫌弃我们人类，仍以它宽广的胸怀温暖着我们。它让我们心存愧疚，心存感激。我们要感谢大自然的呻吟，它让我们心存怜悯。我们要感谢大自然的眼泪，它让我们在反思中自责。我们要感谢多情的土地，我们要感谢五彩的花朵，我们要感谢纯净的水，我们要感谢世间万物的宽容，它让我们换回善良的天性。如今面对席卷全球的疫情，我们要大声地疾呼：醒醒吧，快醒醒吧，人类！